属兔的朋友本周里头呢，认真踏实努力即可获得成果。属龙朋友本周里头呢，可以适时的呢进行一些这个娱乐啦，调整一下自己本身的一个节奏跟心情。属蛇朋友本周里头呢，要特别注意哦，要避免过度的劳累，适度的安排休假跟休息，给自己充电。